大家好，今天我给你们读一首诗，叫《木兰花》。木兰花，和松公宿，别安陆。张先。乡里徒又相逢梦，门外马蹄成影动。严歌履带最是天，原木不堪空几送。今宵风月至水宫，声言琵琶草赏风。人生无物比多情，江水不生伤不重。谢谢大家。